哥的第几餐。加油，亲爱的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，谢谢妈妈搭便当和我早餐，我要带妈妈去日本的迪士尼乐园玩，妈妈我爱你。喂妈妈，是亲爱的妈妈，谢谢妈妈把我弄早餐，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一辈子哦。谢谢你妈妈，很开心，妈妈也爱你哦。啊，收到。我昨天错下一个大的错误，我想跟你稍微道歉，我下次我会注意的，对不起，我爱你。我也很爱你啊。我会找一个笑话，找个笑话。啊，那你帮我跟我妈咪说一下，祝妈咪在天上好好的过日子，那希望妈咪可以听得到。好，爸爸肯定会开心去，好不好？嗯。要跟妈妈讲。嗯，你是在听我妈妈的。哦，好了。爸爸只希望你听得下个话，把这事情做好就好了，爸爸就很开心了。好，爱你哟。爱你哟。好。好。好，拜拜。好，爱你呀，爱你，爱你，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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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拜。